上班族开房车上班，顺便在车上午休。今天是开房车上班的第179天，今天捂得严严实实的。北京今天最高气温才3度。到园区停车场了，现在没有树叶了，我不好分辨哪棵树比较高，找一找啊。树高的不会碰到树枝。太阳好，把天窗打开。这是我今天带的午饭。上班去了，中午见。Later。午休了，今天休息的有点晚。现在车里14.1度，哎，还行啊，多晒一会儿确实是暖和。今天中午本来我都已经下楼了，有点事儿又上去了，所以今天中午午休的有点晚。来开个氛围灯，擦擦手，赶紧吃饭，好饿好饿。这是我焖的一锅饭，鸡腿香菇饭。我之前焖过几次，全都水多了，不知道今天这怎么样。哇，开着卖相也太好了吧！哇，我现在开开吧，就怕一会儿要是午睡的话，还是有一点凉。看到没？我带汤勺了，但是我今天不用汤勺，我要用这个勺。咦，铲一铲子看看怎么样？哎，我是加了点那个粗粮的，感觉好像水还是有一点多了，赶紧尝一口。因为我又加了盐，又加了一点酱油，稍微有一点点咸。我想起来了，冰箱还有泡菜呢。这块泡菜还是姐夫哥给我装的呢。诶，他给我装的时候没有水吗？这里面泡的就是3样东西：胡萝卜、彩椒，还有这个小洋葱，都是吃起来脆脆的。哇，好酸！今天继续看《舌尖上的中国》。哎呀，看得我好想吃火锅啊！在中国，哇，第一碗吃完了，我再来一碗。这些晚上拿回家洗，刚才感觉吃咸了，我来烧个水。我这个偶尔养生的人又上线了苹果黄芪水，这个就随便买就行，我觉得都差不多。涂个护手霜。进入冬天了嘛，我经常看到有伙伴在评论区问，就是柴暖如果开一晚上的话，要消耗多少油？因为我们以前也没有详细的去算过。上周末的时候，我们去逛大集，在车上住了一晚上嘛，开了至少有12、13个小时。但是过了一个晚上，油表上的那个位置啊，就几乎没有什么变化，所以也很难判断。反正就是挺少的，不太费油。我想吃个药呢。结果这个水，谁让你烧开的？对凉的吧？现在16.8度，时间不多了，但是我还是想去眯一会儿。好睡哦。这2天多少有一点感冒的小症状，希望不是流感呀。盖上被子，睡一会儿。哎，我想再垫高一点。最近平时不觉得鼻塞，但是只要一睡觉就鼻塞。留给午睡的时间本来就不多了，我就这样靠着眯一会儿。